草部署漆是明署漆是长山的苗，功用是相同，气味辛平，有毒，主治截疟，截疟猪汤，用长山三两，江水三升，泡一夜，煎取一升，发病前一次服完，能吐为好。又方，用长山一两，熟米一百粒，加水六升，煮成三升，分三次服，先一夜，未发时，临发时各一次。又方，长山，久煮后晒干，知母、贝母、草果各一钱半，加水一杯，煎半熟，五更时热服。药渣泡酒，发病前取饮，截疟猪酒，用长山一两，酒一升，泡二、三日后，分三次服完，清早一服，过一会再服，发病前第三次服。又方，治尖日疟，长山一钱二分，大黄二钱半，炙甘草一钱二分，加水一碗半，煎至五成，叫做醇。发病日黄五更温服，原药再加水一碗，煎至五成，叫做未发病之日温服。此方名醇汤，甚厌。又方，治酒疟不止，长山一钱半，槟榔一钱，丁香五分，乌梅一个，酒一盏，泡药一夜，五更时饮下，一服便止，永不发病。截疟猪丸，长山三两，盐为末，加鸡蛋白合成丸子，如无自在，瓦器内煮熟，取出晒干收存，每服二十丸，竹叶汤送上，五更一服，天明后一服，发病前一服。此方名衡山丸，数年不愈的疟疾，服两剂即愈，一月左右者只需一剂。又方，长山捣成末，取三两，黄丹一两，加白蜜共捣匀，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并发前服三丸，过一会再服三丸，临归病时又服三丸，酒送下。此方名丹砂丸。又方，长山二两，黄丹半两，乌梅、莲和瓦贝一两，共盐为末，加糯米粉糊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三五十丸，酿酒送下，先一夜一副，天明时一服，午后才进食。此方名黄丹丸。又方，用长山三两，知母一两，甘化玉两，共盐为末，加蜜和丸，如五子大，发病前服十丸，稍后服七丸，再后服五六丸。又方，治一切疟，用长山四两，炒存性，草果二两，炒存性，共盐为末，加薄糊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卧时服五十丸，冷酒送下，五更时再服一次，忌额阳热物。此方名瞻仰丸。又方，长山八两，酒浸后先蒸后备，加药槟榔二两，生盐末，蓝糊做丸，如五子大，如上方。服法服丸子。此方名圣金丸。又方，长山、槟榔各一两，生盐，加穿山甲的甲片、微胶一两半，共三工业驱末，以糯米粉和末做成丸子，如绿豆大，黄丹为一，每服三十至五十丸。服法同上此方名二圣丸。辟疟，止寒不热，用暑期去牡断三日暗伤，龙骨各二钱，共盐为末，每服半钱，临发病之昌早晨一服，发病前再一服，将水调下，如系温疟，热多于寒，又加暑期一钱。此方名暑期散。母疟，止热不寒，用象期一钱半，甘草一钱，麻黄二钱，牡蛎粉二钱，
先以水二杯，煎麻黄、黍漆、去末，再将其余各药导入同煎至一杯，未发病前温服，得吐则疟止，妊娠疟疾，用长山、九蒸、石膏、断各残，乌梅炒五分，甘草四分，加水一碗，酒一碗泡一夜，天明时温服，小儿惊风暴死，用黍漆炒二钱，牡蛎一钱二分，将米煎服，吐出痰涎即愈。此方名千金汤。复方根据现代的临床实践，黍漆的抗疟作有比长山强。